我创办锦鲤是因为从小一直吃着川菜，随后跟父母来了英国，我尝试当地的川菜，发现并不正宗。我也因为我是一个四川传统人，我很希望就是说能吃到家乡的味道，所以我创办了锦鲤。锦鲤是一个正宗的川菜馆，我们的整个厨师团队都是来自于四川，我们很多在当地买不到的食材，我们也通过从空运从成都运过来。我们锦鲤代表菜有锦鲤烤鱼、麻辣香锅和锦鲤冒菜。锦鲤烤鱼我们采用的是深海鲈鱼，配置锦鲤的秘制酱料青花椒、辣椒烹饪而成，具有麻辣鲜香做代表。我们不会为当地市场而改变，我们更希望是把正宗的川菜带入当地市场。3年前来到唐人街，发现这里都是以粤菜为主的一个中国城。3年后的今天，我发现唐人街有了很大的改变，多了许多的中国川菜、火锅、东北菜带到当地市场，让更多的人不用去四川成都，他也能吃到更正宗的川菜。